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台湾的2021年2月25。今仔日的诗篇是22篇，23节到31节。创世纪15章第1节到第6节。罗马书第3章21节到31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是主题是合宜的关系啦吼。去互称做信心的老爸，这个亚伯拉罕，伊甲上帝的关系应该是讲上好的吼。但是事实上并无一定是安尼啦吼。咱知影亚伯拉罕吼，伊几若摆离开上帝道路，伊甲一般的人拢共款。伊总是想要用家己的方法来解决所面对的问题。无论是第一摆去到伫迦南地了后，伊拄着即个饥荒，然后伊就决定佮继续往南来走。第二章咱讲伊落南落去埃及。伫信仰上，这嘛是一种落去吼。因为伊安尼佮离开上帝应允的所在，所以伊就爱需要安尼去欺骗的方式，继续来犯对啦吼。咱即讲用家己的方法，基本上就是甲上帝的关系有问题，甲上帝失去即种合宜的关系。英语咱可能会当讲 righteous。迄个 relationship 是迄个 righteous relationship， 伫上帝的义的内底即种的关系亚伯拉罕并毋是一摆安尼来定吼。另外伫创世纪，咱看到创世纪12章第10节到20节第一摆嘛吼。另外伫创世纪20章第1节到18节，咱看伊佮为着拄着困难，佮一摆来请伊的太太。做小妹来欺骗。今即个经文中间，咱看见上帝应允伊要收拾伊的后代了后，伊却讲我有一个奴仆以利以撒，伊想要用家己的方法来替上帝解决问题。咱注意听吼，伊亚伯拉罕已经年老伊的太太撒来嘛年老感觉讲上帝讲伊要互伊的后裔真济吼，伊感觉迄无可能，所以用家己的方法要替上帝解决困难。即个毋是一个合宜的关系啦吼。伊甲夏甲的关系生即个以实玛利，这更加是大的错误吼。因为人的信心不足，感觉家己无望，就无要听上帝的应允，看袂到望用家己的方法想要来解决上帝的困难。行毋对路其实毋是问题，上大的问题是行毋对路了后无要回头。若是回头会当继续跟对上帝，重新甲上帝建立合宜的关系，应该就会通讲，这是亚伯拉罕的强的所在啦吼。上帝不但应允亚伯拉罕要有后代嘛应允讲伊要亲像天顶的星安尼会坐吼。亚伯拉罕第一摆伊行毋对路，食袂着的艰苦，伫创世纪15章，咱看见上帝互伊的应允，带伊去到外口看，拄则讲天顶的星遮济后代吼。咱若总看咱的周边啦吼，现代社会、现代全世界，逐世界拢有以色列人的脚迹吼，若像天顶的星共款吼。到处拢有犹太的会堂，咱若注意看吼，每个礼拜六吼，拢有一阵穿乌衫，头壳顶搁一个碗，这犹太人因穿
真整齐来行，用行的去到伫犹太会堂伫遐敬拜上帝，即种的脚迹。不但安尼，咱常常看到以色列人伫因的所在的所表现的啦吼，非常的突出，真厉害安尼吼，伫各种的无共款的专长的顶悬吼，拢有真好的表现。但是以色列人经过真侪苦难，因为因离开上帝，不是离开上帝，拄着真严格的这个苦难。亲像上帝伫创世纪有言，以色列人要伫异乡去互人统治，这个去互外族啦外族来统治，然后要虐待因400年久，这是咧指因约瑟的时代约瑟的时代了后，这个雅各一家去到伫埃及，当中伫遐430冬，伫迄个所在。迄是因为因失去甲上帝迄个合意的关系，才遭受遮侪的苦难。但是慢慢归回，会通甲上帝重新建立迄个合意的关系，佮再一度来得到福气。这就是保罗咧讲佮好啦保罗甲罗马教会的批信写罗马教会批信中间咧讲人应该安怎甲上帝有合意的关系。毋是透过法律的规定，毋是咧照迄个修这个干地啦、安息日啦等等遮的保罗安尼讲上帝互因甲伊有合理的关系，是因为因信耶稣基督。上帝安尼对所有信基督的人任何差别拢无拢共款因为人拢犯罪，亏欠上帝的荣耀。保罗去讲上帝只有一位，伊要犹太人徛伫这个神的基础顶悬，外邦人嘛借着神来甲伊有合理的关系。所以若照你讲，咱的神互摩西律法失去功效嘛？伊讲当然毋是，相反的是互律法更较稳固律法的目的是要帮助人行去上帝的道路顶悬，甲上帝建立合理的关系。如果法律也是讲律法，毋是安尼功能的时阵，那安尼律法就失去伊的功效。如果律法帮助人来甲上帝建立合理的关系，那安尼这个信就互这个律法更较稳固也坚固着咱甲上帝的关系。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2月25号牧师已经在台湾了诗篇22篇23到31节创世纪15章第1到第6节，罗马书第3章23到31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合宜的关系。亚伯拉罕是被称为信心之父了那按照希伯来书这样的说法，那应该是他跟上帝的关系是最好的。可是事实上好像并不是这样子亚伯拉罕其实有好几次他离开上帝的道路，其实他就是跟一般人一样，他有一样的问题，他总是想要用自己的方法来帮上帝解决所面对的问题，或是自己所面对的问题。我们看到在创世纪的记载里面，无论他是第一次的到了迦南地之后，上帝就告诉他说，这个就是我要赐福给你的这个土地可是因为那个地方呢发生了饥荒，那他就决定呢往南走。在地理上面或是在经文的用词上面，他说下去埃及了那从地图上的观念来讲，地理上面它是下，那从信仰的角度来讲，其实是沉沦下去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他，因为他离开了上帝赐福的地方，
上帝的道路，所以他后来到了埃及之后，就要用欺骗的方式来继续活下去。他用自己的方法，结果没有办法纠正啊。那基本上他就是以跟上帝的关系已经产生了变化，而且是不好的变化，失去了合一的关系。亚伯拉罕并不是只有这一次，就是创世纪12章10节到第20节的记载。在创世纪第20章第1节到第18节，他在遇到灾难的时候、困难的时候，他再一次的用同样的方法称他的太太为妹妹，用欺骗的方式。今天的经文我们也看到上帝应许特别把这个亚伯拉罕带到外面去可是当上帝告诉他之后呢，他却跟上帝说，我有一个仆人叫以利以谢。这是什么意思？这个意思就是说，他想用自己的方法来帮上帝解决问题。他认为上帝没有办法解决他年老，他的太太撒拉也年老的事实。在他的眼目中，上帝是不可能实现他的诺言的，这是真正的问题。所以他说我有以利以谢是我的儿子可是这个并不是上帝要的事情那这样不合宜的关系不但发生在以利以谢的身上，连这个跟夏甲的关系，那更是一个大错误那他们真的是用人的方式来表达他们其实对上帝信心是不足的。他们觉得自己是没有希望的人，也觉得上帝所讲的应许他们听不见，甚至他们认为不可能，他看不见盼望所以他们想要用自己的方式来解决上帝的困难这个是非常大的问题就信仰的角度来说，走错路不是问题，最大的问题是走错路而不回头，不知道回头，而且或是说根本不想回头那如果能够回头继续跟随上帝嘛，那这个就是一个信心之父了的旨我们跟随上帝之后，要跟上帝重新建立合适的关系那这个应该是说是亚伯兰的强项的啦但是他也因为走错路，曾经吃过不少的苦头。创世纪15章，我们看见上帝给亚伯拉罕看外面天上的星上帝不但应许他说他要有后代，而且说他的后代要像天上的星。我想我们如果是当时候的亚伯兰，我们真的会看拢无觉得哪有可能这么老了连一个儿子都没有，后代会像天上的星。可是我们如果去发掘世界的名人录，看看我们的周遭，真的是到处都有犹太人，到处都有犹太的会堂，到处都可以在礼拜六看到一群穿黑衣服，头上顶着一个小帽子的犹太人，他们用走路的去会堂来敬拜上帝。他们不但这样子，而且是表现非常优异非常优异，在各种不一样的这个职场上面，他们都非常非常的棒。我想这个就是为什么上帝要给亚伯拉罕看天上的星这样的意思这样的应许。以色列人其实也经历过很多的苦难特别他们背离了上帝之后，这些苦难通常是非常严厉的苦难，比如说二次世界大战的屠杀等等的那如同上帝在创世纪预言以色列人将要在异乡就被这个外族呢奴隶被人虐待400年，这个来讲约瑟的时代
雅各的全家族到了埃及之后，他们住在那边430年，到了摩西的时代才出来啊。因为他们失去了跟上帝合适的关系，因此遭受很多的苦难，然后就在学习慢慢的回到上帝的道路上面，跟上帝有合宜的关系这个像保罗常常说的，跟上帝有复合的关系这样才能再度的蒙福了另外一处经文，我们看到保罗给罗马教会的书信当中提到人如何跟上帝有合宜的关系。他说不是透过法律，乃是透过上帝的公义跟上帝的怜悯，而且是透过耶稣基督。22节上这样说，上帝使他们跟他有合宜的关系，是基于他们信耶稣基督。上帝这样对所有信基督的人任何差别都没有，因为人人都犯罪，亏欠了上帝的荣耀。保罗接着又说，上帝只有一位，他要犹太人基于信，外邦人也借着信而跟他有合宜的关系。这样子来说，我们的信使摩西的法律失去了功效吗？当然不是，相反的是使法律呢更为巩固。律法的目的是要帮助人走在上帝的道路上面，跟上帝建立合宜的关系。那如果不是这样子的功能的话，那律法就失去了功效如果律法帮助了人跟上帝建立合宜的关系，去找到耶稣基督的救恩的时候，那就是我们的信心让这个律法也更巩固了。不但这样子，也巩固了我们跟上帝合宜的关系。